5万。对啊，我们有买这么多吗？我们买一个这个好了。趁今天好天气，去好事多把冰箱补满。拜拜。对啊，好像可以耶，买2盒好了。没有了，买那个。好了，就这个，就这个。我看到有人拿这个去气炸，好像很好吃哎，就炸完会脆脆的。靠，热量332哎，那算了。走。我觉得这个很实用哎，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这是一个铲子哎，我买一个这个好了。我觉得我需要一个抱枕，因为我的那个抱枕被卡比咬烂了。哎，你想干嘛？没有啊，想说圣诞节啊。刚跟我说我们6个月消费5万，然后问我要5万。对啊，我们有买那么多吗？2个人哎、可是他刚问我说要不要升级那个黑钻卡，会金用回馈比较高，可是它的年费比较高哎、这样升级划算吗？